国家做成乐器，孩子们一边敲打一边高声唱歌。高雄大爱幼儿园的孩童在大树下成长，这一天更在静思精舍法师陪伴下种下树苗。小小树苗有大家满满的祝福。祝他平安健康，快快长大。我们希望看到他长大，就像这些孩子一样哦，然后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的长大，成为大树，能够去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人。十棵小树苗，有松树，有柏树，众人合力种下的这一刻，更得好好守护。人要呵护他，呵护大自然的人。那这一面心，我们要互相珍惜，人要和和互写。即便是一颗小小松果，也能从中学习自然的法则与智慧。这弥足珍贵的大自然，更需要众人团结，用心守护。大爱新闻陈怡珍、萧宏树高雄报道。来认识。